授人以鱼，不如听你说鱼。大家好，我是大毛，我们又见面了啊。上周呢，跟大伙分享的是各种钩型啊，钓鱼的时候呢，就是我们钓什么鱼用什么钩子。现在呢也是4月中旬了吧，大多数钓友可能都是在钓鲫鱼为主了，因为北方现在可能冰刚化。还有的地方可能冰都没有化，但是南方呢，差不多已经蠢蠢欲动了，都是在，用长管短线也好，用红虫啊、蚯蚓啊，包括用信饵钓这种鲫鱼。我看很多网友留言都是说想让我们拍一期钓鲫鱼的片子。上一期说的呢，就是主要是说钩，我们这期呢也是从钩子开始往下说吧，啊。钓什么鱼用什么钩，这个是有讲究的。就是说，你用钩子用错了以后呢，不是说钓不到鱼啊，可能会什么呢？就是会跑鱼啊，或者呢就是就是有动作啊，钓不上来鱼啊。尤其我们用传统钓的时候，你钩条用错了以后呢，挂蚯蚓还好，但是你要如果是扎这种红虫，可能你一扎着空虫啊。就开了小鱼一刀，这红虫就掉了。所以其实我们在做钓当中，选对钩子是至关重要的。可能有的钓友说了，哎呀，你不要乱说啊，不要故弄玄虚。其实说心里话，真是这样。你打比方说，我们现在钓大青鱼，你用袖钩行吗？你肯定就不行了啊。钓大鱼的时候，可能我们会用伊士尼啊，可能用管腹。钓这种大体型鱼，30-50斤的，可能上百斤的，你肯定是要用这种粗钩条了。当然了，我们这个季节呢，可能是以钓鲫鱼为主。钓鲫鱼呢，可以呢用袖钩啊，用袖钩去钓鲫鱼啊。我们悬坠式钓法用袖钩，或者有的需要挂蚯蚓。挂蚯蚓的话，你用袖钩就不好了。你挂蚯蚓、挂红虫的话，你没有倒刺的话呢，你挂上以后，你反复的一抛竿，或者底下有一点小鱼，你钩上就可能是红虫啊、蚯蚓就掉了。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呢，可能就要选这种带倒刺的钩子。选到带倒刺的钩子呢，尽可能的选钩条细一点的。我们上次讲过溪流钩啊，我现在手上拿的这包就是溪流钩啊。溪流钩的钩条既然又细，而且呢，它也带倒刺。这种钩子呢，就是最适合我们什么呢？传统钓啊，挂蚯蚓啊、扎红虫啊都可以。当然了，传统钓非常经典的就是什么呢？就是七星漂，加上我们朝天钩。朝天钩尤其在草洞里面，或者就是淤泥多的地方呢，朝天钩的优势就出来了。但朝天钩现在呢，很少有人自己做了。我有印象，我们应该在游钓中国片子上面用过朝天钩，也是我自己做的。其实现在做起来很简单了。过去我们可能很复杂，用这个烙铁呀，或者直接倒铅啊。但现在有卖的地方呢，你就可以买一包，可以用一用，那个就很简单了。我们小的时候都是自己动手做，不光是朝天钩自己做，有的钩条，当时我记得我们小20的时候吧。那时候条件也不好，买的钩子是有大有小，而且钩条都非常的粗。这时候呢，就是我们要是钓这种鲫鱼呢，当时是不用红虫，我们是天热的时候，用米饭。你扎米饭的时候，经常扎米饭的时候，米饭就开了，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吃的很多都不是大米嘛，不是东北的这种大米。东北的这种大米呢，它的粘度够了，所以你扎的时候呢，它不容易开。但是呢，我们吃的很多都是梗米，一扎就开了，所以我们有时候自己去做这种钩条，就是非常细的弹簧丝啊，把它退完火，做完钩子以后自己散火再用。现在就方便多了，有这种溪流钩，钩条特别的细，而且钩尖非常的锋利啊。这种钩子最适合呢，就是我们这个季节钓这种鲫鱼。说钩子呢，就是你也不要去乱用。打比方说，
你要是用朝天钩的话呢，这时候扎红虫用呢效果好。如果你挂蚯蚓呢，就像我们在片子上就直接挂直的，容易跑鱼。为什么容易跑鱼呢？我们正常绑钩，绑完钩以后，传统钓竿呢，砣跟钩子呢距离大概在1寸半到2寸，大概在20公分吧，2公分左右的这个位置。这时候呢，我们挂蚯蚓的话呢，直接挂一个直的蚯蚓，这时候蚯蚓在水里面它的活性很大，鱼吃钩的时候呢，直接把钩子蚯蚓吸进去的时候呢，就把钩子就带到口中了。这时候当它想吐的时候呢，这钩子就挂到嘴巴了，这时候呢就容易中鱼。当然，我们用朝天钩，如果是这种挂蚯蚓的方法，效果就不好了，因为它吸完蚯蚓以后呢，这个钩子进去，同时这个铅坠是在钩柄上，这时候它进口了，进口以后它感觉到不对了，它可能会吐，这时候吐的话呢，你钩子钩的就很浅，我们提竿时候呢就容易跑鱼，因为这个在片子上。我有没有说我记不太清了。当时我碰到这种情况，我就不这么去挂蚯蚓了，我就扎红虫了。其实我们在做钓过程当中呢，就是钩子至关重要，但是呢，其实线组也是非常重要的。打个比方说，这个地方可能是深口的时候呢，你用1号大线、1.5号大线、0.8大线区别不大。但是往往在这些经常被人钓过的地方呢，你线组大也好，钩子大，只大1号，可能给你的渔获就带来就是你都无法想象的。这个曾经我有印象，我有一次在我们也是合肥的这个护城河吧，就是稻香楼公园前面有一个护城河里面在钓。那个叫雨花塘，我们同时是3个人在钓鱼，也是经常在一起钓鱼的一个钓友。发现那个地方有淌水的地方，我们都把窝子打完以后，都在聊天了。在聊天的时候，我就发现有鱼腥，我说这个地方应该有鱼啊。他说有鱼吗？不可能吧？我说真的是有鱼。他们当时呢，有的拿着竿子呢，就把竿子放下去了。我们当时我记得天气也比较热，因为雨花塘里面呢就是很多小餐丁、小麻鱼，我们都是没有用蚯蚓在钓，用米饭在钓，他们把竿子放下去以后呢，我也把竿子放下去了，非常怪。我们3个竿子在底下，我连续钓了6条鲫鱼，我记得非常非常清晰，我钓了6条鲫鱼，他们是一口都没咬，他们说你用的米饭跟我们一样吗？我说一样，就是吃完饭家里面的米饭。我说拿一点来了，那我拿一点来试试吧。他们拿了我的米饭来了，也钓不到，但始终还是我上鱼。最后呢，我就打眼看了一下，我感觉他的线组粗了，我就说你的线可能比我粗。我说你发现没有？我说我的砣特别的小，拿下来一看，我的砣呢比他们的砣呢要小一半吧，可能只有半个米那么大。因为当时我们用的是鹅毛管嘛，不是现在用的这种化学类的这个泡沫做的这种鱼浮的，用的是鹅毛管。我是用了2颗鹅毛管，就非常非常细，就鹅那个绑尖这个地方非常细，用的绣花针扎进去的，然后绑的这个非常细的线。我当时记得我用的，当时还没有像我们现在还0.2的线，我记得我们当时叫几磅线，我现在都忘了。相当于我们现在的0.4的线，0.4的这个主线，他们用的都多大呢？都是相当于我们现在0.8以上的线了，非常粗。他们的线组比我粗，钩条比我粗，而且不用说了，它的也没有注意鹅毛管呢，就为了看得清晰嘛，它的那个浮子用的也大，砣也比我大，他们就是不吃。不吃以后呢，我多带了1根线。我说那你不信的话，我说你的肯定是线的问题。他说怎么可能呢？我们用的东西都一样，这为什么吃你的不吃我的？我说那我也斗了，你也斗了，你为什么不吃呢？他们就是把我的线组拿了一副放上以后，放下去就吃了。就是说，可能有的钓友说了，哎呀，李大毛，你说这个真的是有点故弄玄虚，真的不是故弄玄虚。当我们在经常做钓的这个池塘也好，水库也好，
如果你的钩子选的不对，线组大了，你的坨也大，那真的是鲫鱼啊，真的是不可能吃你的，可以这么说吧。就是我们到春天钓这种鲫鱼，一个是钩子，一个是线组另外的话呢，就是用什么钩子，挂蚯蚓啊，挂米饭啊，用朝天钩用我们这种七星漂，还有现在就是很多人用这种立漂去钓。其实立漂是要调整的，很多钓友就是立漂，我立漂我就这么钓，我也钓到。是的，有口的时候你可能是钓到，当没有口的时候呢，你真的是钓不到了，就是他吃了你也看不到，而且可能我们会找机会吧，或者在听你说鱼上面，或者是在游钓中国上面，立漂不光是1颗铅，可能还要多加1颗铅，它的效果会好很多。我们会在以后的片子上面呢，展现给我们的钓友，跟我们钓友一起分享。所以我们钓友就是在每次绑完线组，不管你是七星漂也好，就是我们用这种立漂钓也好，还有用这种朝天钩，绑完以后呢，最好呢，在你每次做钓之前呢，调一次漂。为什么调一次漂呢？其实我们很多钓友就是忽略了这个问题，就是说，我钓传统钓还需要调漂吗？我就裹一个铅我就可以钓了。是的，你裹一个铅是可以钓了，但你裹一个铅，你铅裹重了以后，这个鱼当鱼经常被钓的这些鱼，一个铅大了它不容易咬钩，另外的话呢，它吃完钩以后，你要如果这个铅和钩子的距离拉大了以后呢，它就咬上过以后，它吐掉以后你都看不见。就是我希望钓友你们养成一种好的习惯，就是在你每次绑完线组，不管是七星漂还是立漂，绑完以后，我这只是传统钓并不是我们这种旋坠式钓。旋坠式钓，我相信钓友可能都会去调漂了从最早先的这种调4调2到现在这个调7、8目调10来目就是我个人的习惯呢，就是我钓水库的时候呢，我可能会把漂调高尤其钓这种大体型的鱼钓小鱼呢，我可能会调低一点，但是低我也可能会调到5目6目以上，再低呢我就不太愿意调了除了呢我们钓特有鱼种，那个鱼的嘴巴朝下的什么黄尾这种固鱼包括我们钓的这种在云南钓的这种就是细鳞鱼就是嘴巴朝下的这种鱼呢，我可能会调低目，调平嘴，钓2、3目平时我们做钓的时候，我个人做钓的时候呢，可能很多钓友在片子上看了，我都喜欢直接调到葫芦。为什么调到葫芦呢？第一，它的上牵引力大了以后呢，它不容易挂底第二呢，我调高目的时候呢，尤其我们喜欢在水库钓这种大体型鱼，大体型鱼以后进窝以后呢，它转动身体的时候呢，都容易碰到我们的线，这时候呢，可能给你造成很多的假象。你要如果调到7、8目，你钓到1、2目的时候呢，只要漂没有了，黑漂了，你肯定就会扬竿了。这时候呢，容易铆到鱼。你一旦铆到鱼以后呢，鱼走了以后，它会把你的窝子搅了，你可能几个小时都不上鱼。这个时候呢，我就喜欢调高目钓高目，没有感觉到鱼真正进口的时候呢，我可以去放一口。当鱼我确定你是进口了，我才去扬竿刺鱼。所以呢，我希望我们钓友就是养成一种好的习惯，在用旋坠式钓法的时候呢，就是每次验一次漂，就是当你钓的时候，今天我用过了，明天我再用的时候，因为它的水的这个浮力张力也是不一样的，水肥的张力呢就是大一点。你可能今天我在这个水库钓是8目，可能我到池塘钓了，它会在12目。这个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感觉，就是我们经常会碰到这样，尤其打比赛的时候，或者黑坑要求浮漂挑的精准的时候呢，会碰到这样的情况。就是你每次养成一种习惯，就是我验次漂，立漂我验次漂。但是呢，传统钓呢倒不需要验漂了，就是你每次绑完一套整个的线组的时候呢，七星漂就可以调一次就可以了。就是我们
在片子上应该演示过了，就是每次把钳调好了以后，你6颗福子我调下去5颗，7颗福子我调下去6颗啊。你要如果用3颗福子呢，你习惯我用3颗福子呢，调下去2颗或者2颗半都可以。我们这期就跟钓友们分享到这啊，希望我们在留言上面看到有钓友有什么我们下期呢能看到的东西呢，我们再回答钓友，好吧？这期就到这，下期见。